养鱼最大的乐趣就在你喂鱼的时候，如果你连鱼都懒得喂，那咱实话讲了，你还养鸡毛鱼啊？但有一个情况例外，你过年长期出差不在家，你不担心你的小鱼挨饿吗？这个时候，那你就需要来一个自动喂食器了，就买这种便宜的，说明书也很简洁，带着2节电池，料仓也比较大，就算你的鱼比较多，这一罐也够吃个10天半个月的了。安装非常简单，直接卡在鱼缸玻璃上，拧紧螺丝就行。出料口可以调节大小，你就算计着你这一顿鱼要吃多少，开多大口就行。这里提醒大家，测试出粮大小的时候要在外面试，别在鱼缸里，不然容易出料太多，把你的鱼撑死。我操！操作非常简单，一共是1个按键3个灯，1个灯就是24小时投喂一次，2个灯就是12小时投喂一次，3个灯那就是8小时投喂一次，满足不同的鱼类需求。因为咱们的饲料大小不同，所以测试的时候一定要多试几次，调到你最合适的状态去投喂。出门不在家，宁可少喂一点，也不要喂多了，导致水质恶化。装上它，过年期间你就可以放心回家了，不用担心小鱼饿坏喽。